大家好，我是 Oit， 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共享闲人带宽挣钱的挂机项目。好，可以看一下子这个网站，我们先了解一下基本的情况。那么这里呢，就是你通过售卖出你闲置的一些带宽挣钱。然后看一下它基本情况，我看它的问答。第一个，什么是这个项目呢？这个项目呢，就是利用你的闲置带宽点对点提供给别人。有些人呢是需要带宽，他或者他不够，或他希望访问其他的一些 IP 地址，那么你可以给他提供这些服务。通过这个提供他这些服务呢，你会赚到钱。一般来讲，我们的带宽都会绰绰有余，都是非常充足的，你提供点一些也不会受到任何影响，对你来上网的话也是。好，我们到右上方看一下，有个 sign up， 就是注册。注册了以后填写注册名、用户名、 email和密码，点击 submit， 那就进去了。那只有两个选项，左边一个 earn money 就是挣钱的，右边呢是你买别人的带宽。好，点击 earn money， 进来以后你就下载一个软件就可以了。这软件呢就 Windows 的，右下角也有，就是Mac 苹果的和 Linux 也有应用，你点右下角连接可以。我这里能下载个 Windows 的应用版本就行了。好，下载过程中我们看一下子，这里呢有余额，你的使用的带宽和你卖出的带宽，通过这个呢都换成钱。它最后还有一个这个填写你的基本情况，你可以带宽什么之类的，还有就取款，看一下子，取款就可以写到你的 PayPal 的地址、email 地址，填进去以后就可以取款了，取你的，取到 PayPal 很方便的。软件下载成功以后，那就是一个客户端的一个网页，那么把它登录照正常的用户名和密码登录好以后，进去以后开着呢就可以了。它就会自动给你赚钱了。好，那我们进去看一下子。好，这里呢它在初始化，那么这里是下方呢就会有赚到钱，就会有余额，就有流量，卖掉多少流量，多少比特 bytes， 对，这里一个图表会显得很清楚，好，这样很方便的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